用车证配额从下一轮投标起将减少，买家纷纷赶在下午进场投标，导致各组别车辆的用车证成价全面上涨，其中中小型汽车组的成价创下了3年多的新高。来看记者吴良祥的报道。中小型汽车用车证成价延续上一轮的涨势，起将近2900元，报43501元。大型及豪华车组成价则回升1099元，报50100元。一般用于注册 B 组车款的公开组成价上涨2400多元，报51900元。货车和巴士组上涨5099元，报40999元。二月跟三月的汽车已经抵岸了，所以啊，少赚一点好过啊，下一次不赚。这个商业组他在这个 VES 跟这个registration date 的限期里面，他们一定要把那个手上的货清掉，不然会还一些不必要的费用。陆路交通管理局上星期宣布，从二月到四月，可供市场投标的汽车和商用车用车证配额减少，其中公开组和商用车配额锐减30%。我相信很多买家都要赶着农历新年之前注册他们的新车，用车证将继续的攀高了，因为那个配额在接下来的一年内都是非常的低。协会建议当局把每2个星期一次的投标活动改成每周进行，以便减少成价波动。新传媒新闻记者吴良祥报道。